我们看一下工作室的工作环境。其实透过这个系列的红外线的整合的开发系统，还有 Gbox 的整合测试，就形成一个完整的测试系统。其实这个测试系统呢，就可以移植到家里面的很多应用的环境当中、情境环境当中。这个是打电玩的，这个是彩灯展示。然后这个红外线的讯号，我们可以透过这个监控器，然后再监控它的讯号，它就可以显示。然后这个东西是LM30学习模组。那你按1的话呢，它就可以开冷气，因为它已经学到第一组里面的讯号里面去了。那你说按0的话呢，就开启收音机，收音机关掉，冷气关掉。所以呢，这个就会非常方便，既是 STE 的红外线开发工具的测试平台，也是家里情境应用甚至物联网它的一个测试平台。